肥胖的人都会打呼呢？除了肥胖的人，他本来就是全身肉会肿出来，那内脏的肉也是肿，所以他的那个上呼吸道会因为两边都肿起来，所以他的呼吸道会比较狭窄，所以他走路很容易喘。不止他心肺不好，是因为他上呼吸道也狭窄。所以肌肉无力的人、肥胖的人，他不但上呼吸道狭窄，他也很少在训练他的身体，所以他的肌肉通常也没什么力量，所以舌头更容易往后倒，舌头也是肌肉的一块哦。所以提醒大家，肌肉的无力不会是只有一个部分无力，是全身都无力。最后，其实舌头也是肌肉的一部分，它也会反映到它的无力。